课还有一半，今天到什么时候呢？今天是到了第十一讲，总共二十讲，十四品说成二十次，那是因为有些篇幅很长，像今天的课是十一讲的话，题目是观众生品第七，也就是罗什本的维摩诘经有十四品，那十四品当中今天讲到第七个，刚好一半。那今天的内容很多，总共就是观众生品的内容很多，可以分成八段，八个段落，所以两次就是讲到第四个，看起来很多，然后也很难，难在不在于他讲道理，在于他不讲道理。他讲故事，他讲故事不讲道理啊，讲道理好说啊，就是直接看道理，看看他道理怎么说，我们就直接去解他的意思。但是讲故事就像《法华经》整部都在讲故事，有人就说了，为什么佛还没讲《法华经》，还没有讲讲经呢？他已经开始讲了，从第一个字开始，第一个字哦，如是我闻就开始讲下来，但是好像一直都在铺演一些故事，所以故事在讲什么？其实故事就是譬喻，就是寓言，就是借故事这个文本来讲一个道理。文学写作有四个方面的表达，就是议论、说明、抒情、描述，四个方面。那说明文、议论文就讲道理的，抒情文呢跟描述文是讲故事的。所以到底故事想要表达什么内容，那这个就是要我们要能读它，不然听的故事有趣是有趣，对不对？但是开心一下就好了。例如这里有两个故事是蛮有趣的，一个是仙女散花，然后天女散花什么意思啊？就是满天都是花，然后呢，那个舍利佛还有很大的诸大弟子被那些花染着了，就掉在身上，他想要甩开它，甩不掉哎，那大菩萨就一甩就没有了，故事是这个意思了，然后还被教训了一顿，说自己不如法。然后如法的话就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了，所以什么意思啊？我们都知道这个故事，也能够把它白话文理解了。那这里是有意思的，而且各位知道吗，它有八个，对不对？这八个的顺序以及八个的题目有没有意义？有意义啊。那再说一个问题，顺序可以颠倒吗？顺序可不可以颠倒呢？是不能颠倒的。话说了，这八个子题的题目是我们给的，是我们给的，然后给的标准是经文的显示的意义所在，不是乱给的，就不是说 ABCD 不是一个符号而已，它有它的意义，所以题目的意义是后设的、后给的，后来我们读出来的结果。所以有没有可能给错呢？有可能，但是这个可能一定要不断被修改，了解吗？因为是我们给他的，所以如果我们犯错了，我们要给他修改。那其实就像文本一样，文本这个是我做的文本，所以我有我的结构，
结构当中还有那个标点，还有那个段落，可不可能给错了？也有可能。所谓错，意思就是说尽可能做得最好。如果不够完善，就要做到修改到最好。所以上这里，请各位看看，我有修改耶，有没有？我红色是因为我还没有办，没有跟各位改，因为讲义已经先印好了。两个科目，一个是圆觉经礼拜天，一个是维摩诘经礼拜二，我都把讲义印好了，后面就没有事发生了，就努力回家读书就好了，不用想着印讲义的问题。然后印好了，可是还会改。那你看看这个地方改了会不会更好一点？分成三段，你原来的是分成两段，最主要是那个如是弟子为生死故，是生相为处得其变也，跟原来的那个譬人为实非人得其变成一段。你觉得成一段好还是分两段好啊？我答案已经出来了，可是现在我的做法是不是更好？更好的理由在哪里？因为这个譬喻的本身，跟他要讲那个道理的本身是同一个东西，了解吗？所以我把它放在一起了。这里是不是有判断？判断背后是有一个是非的在里面。然后我的意思是说，我们放在一个结构当中，完善的结构当中，更有助于我们对经文的了解。所以说，上课的目的还是一个基本观念，就是把经文读懂。懂是你读懂，然后我上课是帮助我们一起来读懂。我们一起，意思是说，我也借着要讲的机会读懂他的意思。那我觉得我已经比上次懂了一些了，各位了解吗？我记得更多了，能够记得更多，才可以有更多的思维。所以今天讲这个叫做观众生品是什么意思啊？各位要思考这个问题。你可能就像说，今天有新朋友第一次来听，不知道前面有没有在网络听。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就问个问题了：我们忽然间从第七品开始听起嘛，对不对？那我们怎么掌握它呢？那意思就是说，这一品为什么会出现？然后这一品要讲的内容是什么理由出来的？它有什么依据？所以，就是我们说有八个故事，是因为每一个故事、每一个段落都可以切成一个独立的单位，但它层层相扣，互相有关系。那它作为第一个题目，就叫做"众生如幻"。那众生如幻，是因为它的内容是说关于众生，就是菩萨云何关于众生，也就是菩萨如何去理解众生的存在，如何理解众生的存在，就是说到底众生是什么一回事情，菩萨是怎么说的，怎么理解的。因此就是说，云何观于众生？那所谓的众生如幻，就是回答这个问题而来的，就是要把众生当作幻化。幻化为什么这样说？因为这里说的，譬如幻师，幻师就是魔术师，变化魔术的人。
他看到自己所变化出来的幻化之人一样。那这样来说的话，就是众生是菩萨所变换出来的幻人一样，对不对？那我们就说了众生如幻，题目就这样出来的。所以题目是后设的，它经文本身不是直接给予的，但是我们为了读的时候方便，我们给他一个名目的话，就像老子有81章，最早是没有章名的，没有章名的。那有章名的就是那个和尚公啊。那王弼是以1234来编的话，1234变成是没意义嘛，对不对？只有顺序的意义而已，就一不是二，二不是三，就确定它的位置。但是给那个名字就不同了，它就有一个章子。那在这里也是一样，篇名则观众生品，就是因为这一个经文的内容主要就是谈菩萨如何看待众生的存在，菩萨如何看待众生的存在，然后整个说明就是众生如幻，就像魔术师变幻出的幻人一样。那为什么会有这个问题？这问题意识怎么诞生呢？问题意识怎么诞生？最主要就是前面讲到维摩诘，讲到这个法当何求？各位记得我们上次谈那个题目，不思议品，不思议品可以视为第一品到第五品的少结论。少结论意思就是从维摩诘方便四集来度众，带出弟子品、菩萨品，然后最后是文殊菩萨一起带着一群人、还是说一群人跟着他一起来去看病。然后讲到菩萨之所以有病，是因为众生有病，那就是因为菩萨热衷于度众啊，所以说他生病了。那要怎么治病呢？这就是文殊品要给我们的内容。再来就是说到法当何求，他就是说明法不可求，对不对？不可着求，不着佛求，不着法求，不着身求，然后呢，不着一切所说之求，例如说四圣地之求，然后三界之求等等。那这样的话，不着一切，才可以真正的一个度众，或才可以所谓的菩萨行的话，那究竟众生的存在，菩萨应当如何看待，是不是成为一个问题啊？那这个问题意思就是说，菩萨假如不度众则已，一旦度众，他视众生为何物？这就是一个心态的问题了，先要有一个认识，不否则的话，就是说，就会产生问题。所以，文殊师利菩萨接着就问这个问题，然后来看维摩诘如何回答。那他怎么回答这个问题？所以他就是提出众生如幻的观点。这里就提出14点。说明什么？其实就是众生是不真实的存在，所以说不真实存在的东西就是不存在，可以吗？啊，等一下再来一个一个看他的说明。但是你看看，
水中之月、镜中之像这些是不是不真实的存在？就是用这些来比喻。然后呢，热食的气焰，这个回响的声音，空中之云、水中的泡沫等等，这些是不是不真实的存在？不真实的存在就可以当作是似有而无，就是不存在嘛。那菩萨是众生的有也是如此的话，那要不要执着于他？就不要执着于他。所以菩萨应该观众生，就应该如此来理解的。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你要度的众生他不理你的话，那你都知道他是一个幻象，你就不会跟他什么跟他在意了，对不对？你也不会伤心了，因为好心没好报嘛。啊，好心给你的东西就糟蹋了，所以很难过。所以在这里讲一个道理啊，就观众生如幻，就像这些东西你会在意吗？你会在意水中之月捞起来捞不到就很生气，对不对？天上之月不可攀，水中之月也不可捞啊，没有云梯不能上这个青天，也没有什么，没有箩筐可以去套住那个捞到那个月的话，那可是人生好像没有那种智慧，没有这种觉悟，所以就自作多情，对不对？那就陷于困难当中。那菩萨度众既然只是为了帮助别人，别人不能接受的话，应该也可以坦然。事实不然，菩萨也是有好恶的，为什么不帮别人帮你呢？那也是有缘。那既然牵扯到更多的情缘，然后就变成是是非了。所以说在这里谈的是说度众的智慧，了解吗？云何则如何观于众生，用什么的方便来理解众生的存在，就是讲说这个智慧。这个智慧当然佛法的讲法就是空，但是空怎么说呢？空还是通过有来理解啊。平常说空都只是一句空话，要观空啊，怎么观呢？就是脑袋空空是吗？口袋空空比较懂，脑袋空空大概就是刚睡醒的时候。所以要空的话，他告诉我们水中之月就是似有而无，叫做空啦。然后呢，镜中之像也是仿佛是有，但是那个有是依于人的有而有嘛，所以它是因缘有，对不对？然后呢，因缘有的话，像这些也是因缘呐、啊。热的时候有那个气焰，一个热气，可知道吗？那焰着热气，那它开始冷了以后就没有啦。那所以呢，你要帮助众生，他需要你，那你就会去帮他；他不需要你，你就要应该懂得走开嘛，对不对？那你不懂得走开的话，那你就是障碍。那这样的话就变成电灯泡了，对不对？所以有呼声才有回响。所以它是有主从的关系。空中之云是不断变化，所以不可执着，可以懂了。水中的泡，水上的沫，这称为泡沫，就是一个水泡的东西，也是因缘聚因缘散。芭蕉的中间 是空的，所以芭蕉之间是虚有其表，是不是？包住，因为包住你看不到，你以为里面是很坚实，其实是中空的，没有的东西，等于是芭蕉是中空的，坚实是没有的。那个电闪电可能一直闪个不停吗？是可以啦，但是每一闪就每一灭嘛，对不对？有生有灭，所以是可以久住吗？
当然不可能久住，因为一闪即过。然后呢，那众生之缘其实也是一闪即过，了解吗？那一闪可能是一百年啊。什么意思啊？就是你跟他做了百年夫妻嘛，哦，走在一起一生一世，那也是什么一闪而已啊。所以呢，也要放下，来生还要不要再做家人呢？看姻缘吧。不是看姻缘，不是要看姻缘。如果是情缘就不要了。如果是法缘的话，还是就可以考虑一下。情缘跟法缘有什么不同？情缘让人困住，法缘的话让人超越，了解吗？所以说，如果不过讲那个话的人，通常是基于前缘呐，情缘而不是法缘。如果真懂法缘的话，就不会有那个问题产生，因为舍不得才要继续做家人，了解吗？所以他背后的一个问题是心里舍不得。那佛法最主要就是要让我们放下这个情执，所以，在世间最纠缠、最不能解脱的就是情感，就这样。那所以，所谓学佛，意思就是要如何冲破这个情网。冲破情网，就是用佛法的智慧来淡化我们的执着。那一切的功德都在这里。那因此啊，掌握到这个地方，我们如果学佛更执着的话，那不就是颠倒吗？为什么会执着呢？因为我们看不懂那个自我中心，没有想过要淡化自我中心。所以你说了继续要在这一起再做家人的话，那是一种痴想，了解吗？痴是什么意思啊？痴就是不明事理，不明事理就是不明那个真理。真理是什么？真理就是空，就是这样而已，没有更多。那你愿不愿意放开呢？你愿不愿意走出一条路是自己做决定的？这个叫做什么？圆觉。我们讲圆觉经的时候讲这个心叫做圆觉的心。所以五大是什么东西啊？没有的东西。这里是以四大为标准，五大就是没有。如果你用楞严经来说，你回答我五大就是空大，啊，地水火风空嘛。可不是，他这里以四大为标准的话，四大之外就再没有物质的东西，所以五大是不存在的事情。六音是什么？六音就是五音呐，五音为标准，五音就是五蕴，色受想行识。就是身心，那么还有第六音吗？没有，所以也是没有的东西。七情就是，用六根来做说明，六根，所以有没有七情呢？没有，这个不是七情六欲那个七情，是刚刚说了六根，啊，以六根为答案标准答案。那这里就是十二路为标准答案，有没有十三路？没有，对不对？然后十九戒就是十八戒为标准，就是根尘四十八戒，有没有第十九个啊？没有。那为什么讲出这些如这些没有的东西呢？那就是不存在的东西。那意思就是说，众生是不存在的，好不好？见来说，直接就否定了什么？众生嘛，对不对？那见观的话，最主要目的就破我们的执着。再来这一段，他又重新再来说明，因为他每说完这个十九戒说了一次以后，他就做了一个结论：菩萨观众生就是这样一个看法。然后还是那句话，对不对？但是这个地方讲的叫做无色界里面的色，那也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啊，
无色代表什么意思呢？无色界就是只有精神的存在，怎么还有物质的存在？所以他说不可能。那你也不要因此害意，因为他在这里是在相对当中讲一个什么，讲一个道理，他只是来帮助我们思维而已，不要隐喻失意。因为我们也可以这样说，无色中有色，色中有无色，然后呢就跟他这个就对起来了，对不对？那这样的话菩萨就不理我们了，又不可理喻。那焦骨牙听懂吗？已经是烧焦的五谷会发芽吗？就不可能了，对不对？所以这是不可能的事情。须陀环是出果啊，没错吧？会有生煎吗？不会有生煎。那含是三果是吗？然后它会入胎？也不会啊，对，人家就说不可能的。阿罗汉十四果会有三毒烦恼吗？已经没有三毒烦恼了，所以这个是拿不可能不会有的事情来比喻众生是不存在的，了解吗？那读这样一大段，其实就是理解他的宗旨，就是说明菩萨如果能够观众生是不存在的话，他可以超越众生是存在的烦恼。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要前提是在度众，要度众，不要执着于对象的存在的话，比较自由啊。然后就像这个菩萨忍菩萨，就是到了无生法忍，就是八地菩萨了，他还会因为三毒而犯禁犯戒吗？就是不会的意思。那成佛以后还有烦恼的余习吗？是不会的。这些我们可能都不懂啊，除了那个第二个比较好懂，对不对？我们比较能理解，因为那不是我们的经验的事情。但是他说如盲者见色，我们比较可以懂吧。一个盲人可以看到东西，看到影像，是我们比较能理解。再来又是佛法啦，如进入到灭尽定以后还有出入席可能吗？不可能的，因为已经超越了这个世间的肉身的存在，就不再有出入席呼吸的问题。这个好懂啊，空中有鸟的飞过的踪迹，可以理解吗？天空有飞鸟飞过的踪迹，不会嘛？因为飞过了就消失了。然后不会怀孕的女人可以生小孩，可以吗？不行啊，对不对？幻化之人是有烦恼的，会吗？不可能啊，对不对？就木偶会有烦恼吗？不会的。然后梦中所见就已经醒悟了。梦中有所见就不是醒悟，是什么？是梦中人。所以这句话本身是矛盾的。灭度者，已经灭度的人可以受身，也就是入胎而受身，已经灭度了，不是嘛？对不对？就佛法的之间来说，这是相反的。无烟之火有没有这种东西？就是没有的东西。所以结论是什么？没有了，对不对？所以结论是什么？还是那句话，菩萨要见去，常常要见去理解众生的存在的话，会比较什么？比较自在。为什么？因为菩萨跟众生有一个关系，也就是菩萨自寻烦恼的，要度众。菩萨可以不度众吗？菩萨之所以是菩萨，就是度众为怀。所以说你不想度众的话，不就是没这些困难吗？那你为什么要自寻烦恼？
那自寻烦恼要如何没有烦恼？所以就是要有观众生的智慧。那在这里是这样说了，大多数的人也没有想要当菩萨，各位可能也没有准备要当菩萨，但是你为什么要来读这个科目呢？可见你有心要当菩萨。那再来还有一个更深刻的问题，菩萨菩萨跟凡夫什么不同？那我们说我们是凡夫嘛，我们就不是菩萨，我也不准备当菩萨，我也不要度众，所以这些跟我都没关系了，可以这样说吗？可以这样说吗？好像又不行了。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菩萨叫做觉有情，菩萨是个觉悟的有情。那凡夫有没有情？凡夫有情，但凡夫的有情叫做不觉悟的有情，他是不觉悟的有情，可是不觉悟的有情依然是有情嘛，对不对？不觉悟的有情依然是有情。那我就问你的石头有情还是无情？石头啊，石头是无情之物。好，我问你了，花草是有情还是无情？还是无情。无情。那谁是有情？你我是有情吗？我们的友情到什么程度？其实我们是不觉悟的友情，但是不觉悟当中又有一点点觉悟，所以就因为觉悟不觉悟之间，我们仿佛就是不同于草木，也不同于石头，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在这里我们不得不什么？不得不觉悟，有没有这个道理？不得不觉悟。然后为什么不得不觉悟？因为你已经有那样一个程度，你不然你叫那个木头觉悟给我看，不可能嘛，对不对？但是跟你说呢，会不会比较有可能？我觉得比较有可能。那么再问一个问题了，在路上抓一个人上来上课，跟他说你给我觉悟，不觉悟不可以离开，有没有可能呢？不可能嘛，对不对？那为什么可以把你抓来啊？再说一个问题，是你自己跑来的，你自己跑来的。所以其实众生就是有一种自我的能力，生命有一种所谓的自我的能力，去寻找自己生命的方向，这个叫做觉悟。但是这个觉悟有大有小了。那经典其实就是说给有缘的人听的，所以就是佛这个法来教导我们要如何寻找这个自我觉悟。所以说众生究竟是谁啊，会有一个问题啊，众生不一定是相对的一个你我他那个众生啊，我们就是众生之一啊。所以众生者，众缘所生也，众缘所生。所以自己度自己算不算度众啊？自己度自己算不算菩萨度菩萨？我是菩萨，我这个假名的菩萨去度一个假名的自己可以吗？就是这样，自度，了解吗？度众，自度而度他，那也就是菩萨通过度别人来度自己，菩萨也度自己来度别人。那我问你了，度自己而度别人，度别人而度自己，谁先谁后？没有先后嘛，因为人我一体，对不对？重要的还是那句话说，观众生如幻，不要太执着在这个地方。那度众就变成是重要的事情，了解吗？重要变成重要的事情，而并不是说可以不要的。之所以重要是因为你觉悟了。那下来就是第二个题目了，就是慈悲喜舍。慈悲喜舍称为什么呢？佛法有一个名词叫四无量心，就四个无量的心。然后呢，它的意思是什么？它的意思
应该这样，我慢慢来说。看起来是四个嘛，对不对？所以才叫四无量心。四个无量之心能够什么？这是个禅修的功夫啊，这是个禅修功夫。然后也就是有了这个精神，可以让我们的身心更能够安定。所以它是个禅修。然后看起来是慈悲喜舍四个不同的面相。那我们来说了，慈就是一般的说法，慈就是娱乐，悲就是拔苦，喜就是喜悦，就欢喜的意思，舍就是放下，就是四个是一体的说法，四个是一体的说法，而慈悲又是廉耻，我们常常跟别人说，我们要有慈悲心。那慈悲心究竟什么心呢？慈悲心就是有智慧的爱心。这是我的白话文解释。那有智慧的爱心，那个智慧就是般若智慧。那般若智慧要怎么去获得？那等一下会说明。那我们会把慈跟悲，就是有时候是连在一起来说，慈就是悲，悲就是慈，然后合起来，佛法说的慈悲，就是对别人要有同情心、有同理心、要有爱心，要愿意为别人付出的心，这个叫慈悲。而我们以为慈悲只有菩萨才有，对不对？我们有吗？有的话，我们就变成菩萨了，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学习菩萨要有慈悲心，了解吗？然后最主要就是放下凡夫凡俗的爱心的执着。那凡夫的爱心的执着，跟菩萨的慈悲有什么不同呢？这里就要讲这个道理。所以一般讲佛法，以为菩萨就是断情绝爱。断情绝爱，那就没有度众的问题了，就自己顾自己，潮州音乐了解吗？啊，我们香港话是这样说，潮州音乐，叽叽咕叽叽。哦，所以说就没有度众的问题。刚刚可是要说了，菩萨要度众，度众为怀。你有同意吗？你不同意的话，这个戏就唱不下去了，了解吗？那但是要度众的话，刚刚就说了，第一个要什么？观众生如幻，不要把众生当真。第二个的话，要有慈悲喜舍的心。那所以简单来说，要有爱心。爱心的话，我们说了，佛法的爱心就是娱乐拔苦，然后要有欢喜心，然后要有放下执着的心。舍就是放下对慈悲的执着啊，了解吗？所以，喜跟舍是慈悲的加行，可以吗？就是说，加温度的，烧热它的。那如果没有欢喜心，烧不起来。那没有舍弃心的话，会执着。万一爱了一个不爱该爱的人，怎么办呢？那这个就要有舍心，所以佛法讲的爱心是有什么？有不同层次的内容的。那你会发现，他仿佛是讲这个慈心很多嘛，对不对？有没有讲29段？其他的都讲一段，有没有？那我们要问了，为什么呢？虽然讲了29个，你不要以为这就讲完了。这只是举例而已。爱心要讲到智慧的话，要有空的功夫的话，应该讲不完嘛，对不对？所以讲29个跟讲一个是不是都一样？什么一样？讲不完，都讲不完。那为什么也要讲29个呢？他高兴就好啦。我觉得啊，那你懂一个可不可以呢？
好像也可以耶。你不要以为你要懂29个才行，但是你真的懂了一个吗？恐怕也未必吧。那我们要看懂不懂。例如说前面说的前面的即灭词什么意思啊？白话文呢怎么讲啊？懂得不爱的人才可以真正有所爱，这叫即灭词。因为爱无所生的理由，可以吗？懂得不爱才是真正的爱，因为爱无所生。这个爱无所生就是说执着无所生，所以即灭是一个什么？即灭是一个境界，了解吗？即灭是个境界。什么叫即灭？不生不灭就叫即灭。那不生不灭叫即灭，其实也就是爱中懂得不爱，这样的话染着之爱无所生，这个叫做佛法说的慈。慈的意思刚刚说的就是娱乐，我们帮助众生就是希望给予他的快乐，所以我们怎么会执着于对他的爱？那因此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这就是从放下当中实践真正的爱，就称之为慈。慈在中国的解释实践说了父慈子孝，对不对？那父慈就是父爱，子孝是什么？小孩的爱。所以慈就是爱，孝也是爱的意思。可是我们对这些道理都失去真实理解啊，我们好像也不讲父慈了，对不对？我们不讲父慈，父亲通常要扮演一个严厉的角色的啊。然后呢，小孩所谓的孝就是顺啦，以顺为孝。所以说爱是什么？父慈子孝是爱的话，我们失去了他对他的真实理解。我们通常可以理解为母亲的爱，叫母爱。但是慈母就多拜耳嘛，对不对？有爱心的母亲就是有一个什么败家子，所以慈也变成很糟糕的东西啊。那这样来说的话，我们不懂得这个慈的意思。然后佛教用这个慈，用这个悲来解释世俗的爱的话，就是其实我还记得一个了，老子有三宝，其中一宝叫做慈，我又想起来了。啊，老子有三宝，可以知道吗？你不知道啊？我正在读81章的老子啊，我又想起来。一个是慈啦，一个不敢为天下先啦，还有一宝是什么？我一时我想不清楚。所以说慈是什么？道家不讲爱嘛，对不对？而且他说天地不仁啊，以万物为刍狗啊。然后呢，他后来越讲就越多这个很激烈的话。所以说都是为了什么？对治凡夫的烦恼、凡夫的执着讲的，并不是他真要反对的意思。那我的理解，各大家的思想其实都有共通点，这个叫正面的能量。儒家讲仁，了解吗？那佛教呢？佛教讲这个慈悲，也就是说，在这个慈悲大爱当中，要如何才可能真正达到度众的目的？请问你度众为了什么？为了自己可以成佛吗？很伟大嘛，对不对？为自己成佛，这个可以喊得很大声啊，这个算不算偏见？算不算执着？大颠倒！你成佛有什么了不起？你成佛对这个世界有什么贡献？
所以说，不要拿着自己要成佛，这个很了不起，对不对？我们说了，我们要帮助众生，好，帮助众生就很了不起了，变成对不对？不管你怎么说，可能师父都给你打回去，你会不会很沮丧？这个就遍体鳞伤之下，才会发现真理的所在啊！所以打着爱心，会不会就没有困难呢？困难重重，不爱人比较自由，了解吗？一旦你要爱人的话，你就知道太沉重了，所以要有极灭之持，无所生故。这个也就是爱无所生，那就没有不爱的问题啦，有没有了解？那这个是说给谁听呢？说给要准备好好爱人的人去了解的。那因此啊，这个是高级班，了解吗？告诉你不爱才可以获得真爱，要度众，要了解到不度众也没关系的啊。哦，我们没准备度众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听起来有点怪怪的。你们应该鼓励我们，要冲锋陷阵，要去什么呢？上刀山杀火海去救人，这样的话才叫做菩萨心。这个是要你冷静一下，不要那么冲动。所以呢，他就讲了好多个不同的方面的说明，了解吗？然后，才后面呢都只有一句话，是什么叫做悲？悲的意思是什么？悲我们说过了，就是拔苦。其实悲，既然说好了，悲就是苦了。简单来说，所以爱中就有苦，了解吗？能够感同身受这个苦，才愿意，才进一步产生这个悲心呐。所以悲跟苦是连在一起。然后呢，他说就是菩萨所做功德，所做功德是什么功德？我先讲完转过再回头讲这个词哈。各位知道吗？功德是什么功德？点香的功德，还是念佛功德，坐禅功德，吃素功德，拜佛功德，还有了供养功德，这些功德是吗？不是，不是。这个功德是行持的功德，前面不是行持吗？有没有？是不是？行持，然后呢？这些都是什么？这29个都是行持的方式，啊？行持的方式，那满足一个也是行持。如果满足了一个第一个的话，其实什么都不用讲了，对不对？因为它叫极灭嘛，从身中体会不生，然后就是叫极灭啊。对，所以我们说了行持有以下所说的29个方式，也说了。也说不完，还可以变成129个，也说不完。那无论如何，行持的功德都跟一切众生而分享，这个就叫做什么？悲，也称之为大悲，也称之为大爱。所以说，分享就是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分享？各位听懂没有？我的东西给你一起共用的话，我会不会少了一点啊？一般会嘛。我的100块给你分享一半，我不是少了50块吗？啊，是不是这个意思啊？那行持的功德会不会呢？为什么行持功德不会？这有一个问题。所以说，之所以会的话。会分你一半分享嘛，分你一半我就是少了一半的话，那就是有违法
啊，那是有违法，世间法有违法，会的，了解吗？那我们跟你说了，那既然说我的福报，我今天念佛的福报，我分享一半给你，会不会少了一半呢？你不在意的啦，因为那个不能够变成现金嘛，对不对？如果变成现金，你比较会在意，比较会在意。我是说凡夫了，凡夫了，菩萨也不会在意。话说回来了，菩萨也不会在意，所以会在意的是谁呢？会在意会是谁呢？我说功德了哈，我今天念佛打坐了功德，分了一半给你，我舍得吗？我是凡夫还是菩萨？所以说，这是不是妄想？我讲一个问题了，妄想，真正的功德是不动嘛，对不对？真正功德不动，所以菩萨不为自己求安乐，但为众生得离苦。以分享为心的话，这个是一个悲心的所在。那菩萨或我们说凡夫了，无论是世间法的有为法，还是出世间的无为法，然后是否都平等心看待，愿意跟天下有缘众生而分享呢？你愿意跟儿子分享吗？儿子愿意跟你分享吗？不见得，因为你不是儿子。然后，如果儿子不愿意跟你分享，你还跟他分享吗？哎，这就妙了，了解吗？哎，为什么儿子整天想着分享你的财产嘛？对不对？不是分享，以后呢就是全部继承你的财产，你还要爱他吗？然后呢，你爱他就把所有钱都要以后要给他了，那又未必吧？但是。你依然爱他吗？那有个问题，很难说。我觉得我们可以这样自己说，但是儿子未必这样去想。如果他不是这样想，你也要爱他吗？哎，这个地方就考验了你这个菩萨究竟怎么当了。这里有些趣味了。但是我们这样说了，就是第一个就是。我这样看问题，第一个行持啊，第一个行持就是累积功德，了解吗？累积功德，做功德。第二个就是跟众生分享我们累积的功德。所以呢，以分享为爱，了解吗？以分享为爱，第一个是以不着。不着，不执着，而努力，称之为这个大慈，也就是大爱。那第三个就是说，就是欢喜付出了。然后呢，欢喜付出究竟是什么意思啊？开心就做，不开心就不做了，好不好？他叫做欢喜吗？我不知道，可能有点问题。可能有一点问题，所以什么叫分享？什么叫做欢喜啊？这个答案怎么出来的？这个答案是我们自己修行得来的，了解吗？就是说一辈子做了很多事情都不是欢喜心的，然后呢，都是被逼着跟着。配合的，然后要真要体会欢喜的话，也不是个道理而已，是自己的感觉。有没有这样一个这个追求跟理解跟体会？那如果说即使吃亏，还是十分欢喜，可以吗？那是一个好话了哈，是个境界，需要努力。所以他这里说了，欢喜的意思就是有所劳逸。欢喜无悔嘛，对不对？最后一个是什么？舍的意思就是所做的福佑无所希望。
那这个时候你还会说布施的人有福吗？你需要那句话吗？布施的人有福，行善的人快乐。还需要拿那个来叮咛自己吗？万一叮咛了半天，布施的人未必有福，对不对？布施的人，行善的人不快乐，那怎么办？为什么不快乐？我行善，他们不行善，所以我不快乐，有没有？那这样的话，你还会念着这两句话吗？就不需要嘛，对不对？因为什么呢？因为施恩不忘报啊，不是有一句这个话吗？施恩不忘报，所以说那些相对的说法都不需要了，就不需要有好人好事的标榜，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其实这个地方就是说，需要有慈悲喜舍的精神，然后菩萨度众才比较什么，不会起烦恼，然后在行持当中就会有烦恼，所以面对烦恼该如何去努力？那这样的话，才有第三个题目，叫做菩萨合一，了解吗？才有第三个题目叫菩萨合一。那因此，慈悲喜舍是我们愿意付出了，但是要怎么进一步谈这个问题呢？还是有道理要讲的。那我也没讲完第二个题目，行持，所以我们休息一下。我们今天讲到的就是第四个，第四个是什么？天女散花。先说明这个题目很短，对不对？这个题目是讲一个故事。简单来说，刚刚也讲过了，有程度的菩萨就甩开那些花，没程度的菩萨，就弟子们甩也甩不走，就起了烦恼。它是比喻啦，那个花并不是什么好花，你知道吗？那不是好花。桃花运好不好啊？结了婚就不好了。那未结婚有桃花运好吗？也不见得好，可能是个陷阱，仙人跳。所以呢，举例说明什么？这个花丛过，经过，片叶不沾身的道理。百花丛里过，片叶不沾身。有没有听懂？意思就是，举例来说明，菩萨度众就会有很多花花草草，你在不在意而已啦。那这样一说的话，第五个什么无德无证，对不对？就说明那个道理。菩萨修行没有德证这回事，然后呢？再说明，就是因为仗势之美，了解吗？然后所谓仗势之美，就方寸之心的那个仗势是多么的美好。因此啊，最难懂其实就是那个刚刚说的那个天女散花跟女转男生。既然在问你啊，又在举例说，女可以转成男的吗？没有转的问题。全部都是这个世界本质就是女生，你为什么不接受呢？为什么转成男生你才觉得说是，才觉得是真理呀、啊？这算不算执着？当然是个大执着。所以结论还是那句话：无德而得啦，无德男生而得什么？男生。没有男生女生的不同，了解吗？这样就把八个题目全部串在一起。你要有这样一个理解的话，才可以读懂他的道理，对不对？有人喊说要下课了，所以说不能不下课。OK，好，休息一下。刚刚第一节结束时候，已经把这个内容的关系跟各位做了一个说明。了解以后再来读就很顺了，所以说，
一开始讲这个词讲了很多，其实就是要谈如何的付出的意思。付出，那付出，付出就要有所谓的分享，了解吗？付出就是结果是分享，还是说付出就是要追求获得呢？这个就关键了，因为凡夫的付出就是要获得，你爱人就希望别人爱你，对不对？你对儿子好，是希望儿子以后会孝顺你，会不会？这个要求也不过分吧？啊，这个说你可以期待别人的小孩爱你吗？不会嘛，对不对？那你为什么不爱别人的小孩，爱自己的小孩？因为是自己的小孩，对他可以理所当然的要求。我爱你，你爱我，天经地义，父慈子孝，对不对？那如果你不，我爱你，你不爱我的话，这个父不父就子不子嘛。然后呢，这就没有天理，于是你的义正辞严对他有要求。哎，所以说这种叫相对的东西就有对象，了解吗？有关系，有对象有关系，未必如其关系如其对象而有相对应的结果，你满意吗？你不满意啊，你就会生气，所以呢，我就不要再爱人了，了解吗？不爱人，第一个不生小孩嘛。第二个不结婚啦，对不对？会不会有这种想法？有没有人有这种想法？有啊。那过去比较不会是为什么？因为过去标榜的是五伦的关系比较坚固，现在已经是一个自由的时代，没有五伦的关系，你知道吗？就算有，也当作是山高皇帝远嘛，这个谁理谁的问题，所以。比较个人主义啦，简单来说，但是个人主义其实就佛法而言的话，佛法的所谓的相对关系，不是人跟人的关系，了解吗？是人跟什么关系啊？人跟万物的关系耶。你可以不爱人，但你不可以不爱物吧？你可以不爱人，你可不可以不爱自己呀？自己跟自己有没有一个关系？还是有的，所以自己会不会辜负自己呢？那也是更有可能了啊。所以要懂得什么？懂得行持很重要。行即灭持，其实有没有行即灭悲呀？哎，我的意思就是说，讲个道理，这里所说的行不热持，有没有行？不热悲啊，就有啦。所以你不要误会，只有29个讲词，然后悲只有一个，悲一个总纲只有一句话，懂得跟大家分享，了解吗？但是分享是因为你已经获得才有分享嘛，对不对？所以你如何获得，依然是在这里而获得。我讲了一个。就是说，懂得不爱才是可以爱，因为爱无所生的原因。所以，即灭是一个功夫。不爱呢，不爱是一个起点呐、啊。起点听懂没有？开始之处叫做起点，然后众生就是这开始，从无始以来，他就是喜欢抓。抓着爱也，懂得不爱就是懂得什么？不抓，不抓什么？不抓这个爱意这个东西。那所以凡夫众生之爱就是以占有为要求，你的东西变成我的东西，所以你是我的所爱，对不对？那见。
不是真爱，所以要懂得极灭之词。这个部分我觉得从道家从佛家来讲的话，这个智慧了解吗？会比较通透，没有负担。那如果你用儒家的道理来说的话，就很容易很沉重了，因为他在相对当中通常是对于晚辈在要求啊。那道理各有各的精彩之处，那我们在这里就是讲这个极灭，就是说如何叫极灭，不生不灭叫做极灭。那不生不灭是什么？后面有讲一个也蛮有意思的，因为一般说的不生不灭就是空，这里是说不善不生，善法不灭，叫做不生不灭。这个话有意思吧？等一下我们再说，因为经文后面要再讲的。行不热持，就是说热者烦恼也，就是说没有烦恼的慈爱才叫做什么？才叫做真实的慈，也就是真实的爱。因为没有烦恼的关系，众生爱人可以没烦恼吗？我看很难，跳进爱河就是烦恼不断啊，所以佛家才告诉我们要断情绝爱。但是断情绝爱可以吗？大乘佛法说不行，了解吗？大乘佛法标榜的就是大慈大悲，大慈大悲就是大爱，大爱是没烦恼的，因为它是行不热支持，行平等支持，等三世故，可以早上爱你，下午晚上爱你都一样吗？对不起，不行。为什么？人心难测，早上吃的比较饱，晚餐还没吃，心情不好也可能。这个叫做世间法无为法的不同。所以说行等之持，如果是三世没有不同的话，这个是比较超越嘛，对不对？比较超越，那意思就是我都不能够超越，不能够做到早上晚上的想法，不能够做到平等的话，可见我是个凡夫。那我做不到的话，我怎么可以说我对你是有爱啊？既然做不到说我对你有爱的话，那我怎么可以假借爱的名义对你有所要求呢？想想看，我们是不是常常假借爱的名义对世间有所要求啊？所以那个是说，是我需要的你对我的爱，而并不是说我爱你啊。那些早期抛弃妻儿，晚年又跑回来要求妻儿相认，是爱他们的理由吗？不是哦，他从来没爱过，为什么跑回来啊？老了，没有依靠了，所以他求的是别人对自己的什么关这个照顾而已。假借这个爱的名义，伦理的名义，来什么？来劫持，对不对？这个绑架，亲情的绑架，那这里毫无亲情可言。那为什么要听从？那就是世俗有一个道理，什么道理？天下无不是的父母，对不对？那可是真理刚好颠倒过来，天下大都是不是的父母为多，因为我们是凡夫啊。那你要怎么去看待这个世间的是非啊？那就不能够只有一个伦理的标准了，因为这个伦理常常都是后天的意见，未必是天理。
这个地方就是什么？戴震思想对于程朱理学的一个批判，因为儒家学问到后来就变成是天理化了。那佛教最重要就是打破这一切的固执，所以每一个我觉得都可以让我们去思考的，像无争就是没有争，没有争议，没有争论，没有起了冲突，因为无所起。可是世间法常常是有争，了解吗？然后呢，这个起是什么起啊？无明火起，这三千丈，不讲道理啦，了解吗？我要讲故事也是可以讲一些故事，不过我看我内容很多，所以呢，这个所谓的爱本身是有真的，你要清楚哦，有真的不可能没真的，真正的无真，那要怎么无真呢、啊？这个才叫做真实词嘛，对不对？不二的话，就是说，没有内外不合。所谓内外，就是内心跟外境不合，内心跟外境不合，到底有没有不合啊？凡夫心中所爱跟外境所现未必有合啊，所以这不是真实，真实是不二的。那在这个有29个，我就不要全部讲完了啊，因为后面还有。你能不能自己看懂它的道理啊？有智慧的词，对不对？就无不知时故，所以大慈需要有六度的精神，有没有？六度的精神，六度的精神为什么可以有助于我们度众的帮助，而变得更慈悲呀、啊？为什么？那显然的是说，在佛法的加持之下，我们可以超越以自我为中心，而是以法为依归，所以说我们就更有这个能力或程度来对众生的一种度化。所以度众要不要学习这个问题？度众要不要学习？所以父母要不要学习？子女要不要学习？所以谁比谁更应该学习？谁比谁更应该学习？就是说，越有智慧的人越要学习。父母会比较有智慧吗？未必。小孩比较蠢吗？比较幼稚？未必。了解吗？因为小孩会变成大人，那父母会变成什么人？老人，不是小孩。父母变成老人，老了就会有痴呆。老人未必有痴呆，但是基本上，人就会痴呆。为什么？因为智力会退化。所以修行人就不一样嘛，对不对？那小孩可以是修行人，因为小孩会变成大人。老人虽然大人虽然变成老人，但是他还是有智慧的修行的话，他就不会痴呆。那越是有程度的人，对这个世界越有责任。我的逻辑是这样哦，所以那你会不会愿意当一个愚蠢的人呢、啊？你不愿意的，不然你不应该来这里嘛。来这里的都是有智慧的人，对不对？或迈向于智慧之途的人，所以越来越有智慧了。那这样的话，你就越自觉，你要有责任。这个有责任就叫做发菩提心，了解吗？所以发菩提心是什么意思呢？就对自己的自觉，然后对自己的承诺，对自己的一种
一种自我肯定，希望能够对这个世界更有贡献，这个称为什么？度众心。那因此啊，一切修行以大乘佛法而言，就从这个地方而谈的。那简单先说到这里，因为后面还有道理要讲。主要是菩萨合一这个道理啊，不好懂，你知道吗？然后呢，菩萨无一啊，一是就是你刚刚说的要慈悲喜舍，对不对？那是一个付出的什么？付出的一个一个该见去付出就对了，就是我们应该有这个爱心、悲心、慈心、喜舍心，可是还是不可靠，怎么办啊？因为生死有畏，这里问一个问题，生死何以有畏？你凡夫对生死有畏心吗？凡夫对生死有畏心吗？没有，不知月生，不知物时，这个是庄子的话。凡夫是什么啊？朝生而暮死，听懂那个意思吗？就浮游一样的生生死死，凡夫不知死活，谁会担心这个生死问题？会思考生死问题？不是一般凡夫，是修行人，有一点修行的心，但是没有修行功夫的人。所以呢，他知道何谓生，何谓死，他知道早上活着没多久，下午他就可能会死了。所以呢，这个谁啊，苏东坡不见说嘛，既浮游于天地，渺沧海之一粟，哀于无声之须臾，羡长江之无穷，蛰飞仙以遨游，抱明月而长终，知不可骤得，托遗响于悲风。有没有听过？这是赤壁赋。我十几岁就背起来了，现在随时都可以背一下，对不对？这个到底是在讲什么？一个大凡夫有一点修行的心，感觉这个世间怎么变得那么快，一下子就已经老去了，就死了。可是也没办法，所以只能够听那个吹什么，吹笛子的人的声音，然后呢，在那边哀叹陶醉一下而已。这个不要再讲了，再讲的话会太多了。所以他就见悲哀，对不对？这个生死有畏，你知道吗？就到这里就说到这个道理，生死有畏啊，有畏要何所依？因为菩萨之道在于度众，就在于生生世世常行菩萨道，就是生生世世都生生死死，可怕吗？可怕，可怕的不得了。所以这样的事情你还敢邀请我一起来做啊？你还把那个大事业来做的话，我们很害怕。那你要给我一个依靠。他怎么说啊？菩萨于生死之位当中要依如来功德之力。这个跟一般的什么说法有没有不同？就信上帝就好了。信佛跟信上帝有什么不同？没有不同啊，都是一个依靠，看他法力高不高，高了就可以保佑我的话，我就靠他嘛。见的话就没有什么不同了。可是什么叫做如来功德之力？这里就来了。拜佛、念佛、禅坐是如来功德之力吗？想想看，不是，不是，那个如果是的话，是助缘而已。助缘，助缘什么意思呢？只是加一把火的意思。但是主要的还不是这个。那怎么说啊？因为他说了，度众才是如来功德之力。度众，所以
学佛的功德，学法的功德，对不对？在哪里显示出来啊？就在于掌握住度脱一切众生当中而来。注意咯，这个是说住，对不对？住，住，住的意思是什么？掌握住。佛法说不住，好，就说不执着嘛，对不对？那无住就是没有执着。那这里不讲执着，这里说什么？这里讲的是掌握，掌握，握住。握住跟执着不是同一个意思吗？只是一个正面一个反面。那为什么要执着于度众才叫做如来功德之力？为什么？有没有道理？那么他说啊，要度众的话要怎么办呢？要除什么？除掉什么才可以度众？要除烦恼，要除烦恼。所以我们说了，在生死当中要掌握住度脱众生这个要求，而没有烦恼，对不对？然后呢，该怎么办？该怎么行？要怎么做？当何所行？你要怎么做才可以？当行什么？正念。正念是什么？正念就是要知道不生不灭的做法，当行不生不灭。那谈到不生不灭，各位都会想到《心经》的不生不灭，然后那个意思就是空，所以又变得很抽象了，对不对？因为你不知道空是什么，你只有一个空字，空你也讲不清楚。但是他这个讲法很清楚，空是什么意思啊？空就是说，不善不生，善法不灭。所以，合法不生，合法不灭，他把生跟灭，不生跟不灭，从一个相对当中来说明。相对的说明就是说，不善不生，善法不灭。何以说是相对？那就是因为有不善就有善，有不善法就有善法。然后我们要知道什么叫做不善，我们要知道什么叫善法。所以在度众当中，为什么引起烦恼？那各位觉得度众会不会引起烦恼？会。然后如何才可能不引起烦恼，不让不好的东西跑出来？然后要相信善法不会消失啊。会不会因为度众的关系，对人越来越不相信？善法就像一盏灯，一盏灯，一盏一盏灭掉以后，都没有了，就一片黑暗。没经过考验，就不知道世间困难，所以那些道理都是大话，对不对？那经过世间的磨练，那对世间会不会因此而失望？这样的算不算一种进步？还是说迷失了本性？那既然一说活不出来，不是更好吗？那不出来，那你就在云端嘛。然后出来，你才发现天气很热，大公车很拥挤。然后呢，你依然出来嘛，对不对？开心吗？
好开心，为什么？到处都好看，好玩。那不会遇到人，也遇到烦恼吗？面对他就好了。那会不会遇到诈骗集团跟你推销一支爱心笔啊？于是就被骗了300块，于是还是不出来好了。所以会不会在这过程当中会考验我们对于善法的信任，然后呢自己也常常跑出很多不善的东西出来。会的，会的。但是现在告诉我们说要有个正念，正念就是不善之法不生。你如何让不善之法不生？有没有？这是不是有一个功夫啊，或有一个信仰？那第一个持戒才可能不善不生嘛，对不对？照顾好自己的信念才可以不善不生，对不对？然后这里 有很多趣味在里面。善法不灭的话，我们对于善法其实最根本的善法就是对自己的信任，永远不会失去信心，对不对？人 最可悲的就是不相信自己，而大多数的人是 不信仰自己。为什么？因为自己不可靠。那所以说这个问题啦，就是在相对当中我们来了解这个相对究竟所谓善跟不善是为什么会产生呢？为什么？是因为这里有一个不善，对不对？这里有一个善。那请问你所说的善与不善究竟是什么东西？是以什么？这两个分别啊，有善与不善的分别是从哪个地方出来造成的结果？看懂吗？那就是说因为有身的关系，因为你有一个身体的关系，身的代表心，身心其实身心就是生死的结果，可以理解吗？身就是包含心，身心就是生死的结果。那不断的生，不断的死，不断轮回生死，不就是不断有身心吗？这个身心其实是可以如此的不断出现又不断的死亡，到底它以什么为标准呢？以何为本？有没有？他告诉你是什么？欲贪为本。身心其实代表的就是欲贪的存在。那请问你，你生死有畏是不是贪生怕死啊？贪生怕死算不算欲贪的一种？那这个地方就破你的欲贪，没有欲贪的话就没有生死啊，对不对？谁不贪生怕死？谁不是以欲贪为本呢？那这个叫做什么？凡夫。那修行就是转凡夫之见为佛的之见。所以佛的之见是什么？就是不生不灭。不生不灭那个叫做空。空这个地方就讲说要懂得这个不善不生，善法不灭。这样有没有懂一点？不善要如何不生？善法为什么不灭？其实这个地方也可以成为一个公案来参禅的意思了。所以欲贪为本，欲贪孰为本？欲贪到底怎么会有欲贪这个东西？以何为本？什么东西是它的本？欲贪就是分别为本，就是因为有分别心。分别心是以何为本？分别心是因为颠倒想为本。所以说问到个根本问题，有颠倒这种东西吗？颠倒到底是以什么为本？他是说无助为本，
不要执着。不要执着的意思就是说，不要当真。所以这里来了，所谓的贪欲之身，所谓的虚妄分别，所谓的颠倒想法，这些东西如果无助的话，会不会就有根本，就不会有根本，对不对？所以说无助的意思就是什么，就是无本的意思。他一直在问说以什么为本，最后结论就是说无助是根本。无助怎么会是根本呢？他无助孰为本，无助怎么会有根本？他说无助就无本。所以不执着于贪欲之身，不执着于虚妄的分别，不执着于颠倒的想法，就没有那个所谓的根本。那这里来谈说菩萨合一，菩萨就是依于无助于我们这个由身由贪欲之身而来的这一连串的烦恼。于是我们就是因为以这个无助为心的话，就才成为树立一切法的存在。所以说不执着于自己，不以贪欲为自己，不以分别为自己，不以颠倒为自己，这个就是菩萨的所依。谈到菩萨的所依，通常实践说的就是要抓住一个东西称为所依嘛，对不对？你看懂佛法跟世间法的不同嘛。然后我们这样说，儒家有一句话，道立而本身，有没有？少替也者，其为人之本语，有没有读过？这是儒家的语言，论语啊。所以这里有一个叫做道，那这个道就是佛儒家而言叫做人道。他就把那个人实体化，你知道吗？到后来变成实体化。不过在《论语》的表达当中，他就说了少替也者，其为人之本语。那这个少替就是那个为人的根本，那还是有一个少替要抓嘛，对不对？那何以少替？就是对父母言少，对弟妹就言替。这样的话，这个功夫比较好懂，你知道吗？为什么？它是看起来比较实的东西，在讲一个本，讲一个道。但是佛法所说的本，其实是以无本为本，你能理解吗？也是以无助为助。所以无助为本，然后就叫做立一切法。这个所谓的立，其实是虚的讲法，有听懂吗？虚拟的讲法，其实就是说能放下一切才可以获得一切的意思，退后才是上前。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是不是？佛法或道家思想比较有这种表达，他没有告诉你要积极进取，那个可能说是一种什么妄动。然后在这个地方依然是讲一开始就问一了，对不对？所以要有一个依靠，
依靠答案很奇怪的就是无助，无助才是根本，无助才可以立一切法。既然无助的话，就没有颠倒想，没有虚妄分别，没有贪欲之身，对不对？然后来理解这个不善不生，善法不灭，是在这个地方来了解。那这段话其实是翻译不难，但是它的意理很深啊。我还没讲到满足，我还没讲够，但是就时间嘛，对不对？所以先放下来。但是各位要知道，刚刚我谈一个意思，何以有善有不善的分别啊？因为我们刚刚谈一个那个关键，就是不善不生，善法不灭。何以有这个善不善的分别？你要知道不善是什么，就让它不生，对不对？你要知道善是什么，对它有信心，因此它是不灭。那它可是是说，在于我们这个虚妄分别当中，了解吗？虚妄分别当中的话，把虚妄当真了。那现在是说，如果这个身如幻，因此分别跟颠倒也是如幻的话，那就是代表的就是不善了，对不对？是不是？代表的是不善的话，既然知道不善，就不会有生了。啊，这个道理要怎么说啊？这圆觉经说的自幻即离啊，啊，知道不善就不善不生，因此就直接就是觉悟嘛。自幻而离幻，离幻即觉，不作方便，亦无见次，有没有？所以总圆觉经还蛮重要啊，还蛮重要。然后我们同时都在读，所以究竟有没有善法灭与不灭的不同啊？就没有了。那所以善法不灭是一个虚拟的讲法了，真正的没有灭与不灭的不同，也根本也没有善与不善的分别，是不是？可是并非断灭，你依然知道什么叫善。那什么是善呢？守住你的圆觉，如果你懂圆觉的话，这里就来了。什么叫圆觉？所以这圆觉经就讲这个圆觉，你越来越懂，那你能够所谓我说所谓的守住的，对，然后呢，没有灭跟灭不灭的问题。所以从不善而言，知道贪欲为身，虚妄为分别，颠倒为想法的时候，为执着的话，能够无助，无助。前面说要掌握度众，后面又说无助，所以在度众当中，不要执着于自己啊，对不对？都是个助字哦，都是个助字，但是这里说是应该说当有助嘛，对不对？后面的当无助，有助无助根本就是矛盾的语言，在逻辑上不通的。但为什么这里通呢？这就是佛法，这就是佛法，因为他们相反，但是互相成就对方，了解吗？所以在掌握当中，要不要执着？不要执着于什么虚妄的东西。既然如此，你是不是知道这个叫虚妄啊？
还是你认为这个比什么都真实，还是说你根本也不是知不知道的问题，你就活在其中，你就在虚妄当中，你在欲贪，你在这个妄想分别，你在颠倒当中，然后没有叫执不执着的问题。然后呢，原来你就是在欲贪分别的颠倒这些当中去度众。你居然美其名你叫什么，你说叫做成就一番大事业就度脱众生，根本就是胡说八道，根本就是在 胡思乱想。我建议说你会不会被我骂得乱七八糟不知所云呢、是我不知所云了，不是你、其实翻过来就这样了，了解吗？当助度脱一切众生，翻过来就是这个以这个颠倒梦想虚妄分别欲贪之身为自己，了解吗？结果呢，现在我告诉你，把这些全部给我 丢掉，就无本了，无本才真正的自由，可以吗？不要整天喊着什么跟什么才是 那些什么跟什么，怎么好说，怎么要说啊、说不出来了，说出来会得罪人。以前习惯是说什么什么嘛，对不对？现在也有很多很多种标准，很多种口号啊。所以度众会不会成为一个口号？有可能。所以从无住本立一切法，好不好？那这样的话，这一段话比较刚刚也讲过一些了，就是天女散花，对不对？那有成都的弟子甩一甩那个肩膀，花就掉下来了，但是有些人甩不掉，了解吗？那就是天女就问舍利佛，问说你干嘛要把花这个去掉，何故去花？他说 这个花不如法。花有没有如法不如法的问题吗？为什么花没有如法不如法的问题？天说啊，天女说不要说它如不如法，因为花无分别，花无分别就是花非有情物，花不是有情的众生。那么仁者就是舍利佛，舍利佛是你自己胡思乱想而已。其实人的胡思乱想何止会说花不如法，你觉得呢？读过韩非子 是有一个故事是这样说了，他说那个妾很爱自己，爱到怎么样呢？自己吃了一颗樱桃好吃的就给我吃，了解吗？所以他很爱我嘛，他把他吃过的樱桃都给我吃了，爱得那么那么的愿意跟我分享，对不对？哪一天那个王不喜爱不爱那个妃子的话，就说他真可恶，他居然把那个恶心的樱桃吃过都给我吃，哪一个是真呢？证明他不爱我嘛，对不对？其实都是什么分别想法妄想而已。你爱他就是说愿意跟你分享，你不爱他的时候就是说恶心的都给我一起吃，话都是你说了。这个樱桃本身有没有爱不爱的问题啊？有没有干不干净的问题啊？都没有了，有的是人在分别嘛，对不对？所以说有分别心是有情众生的特点，了解吗？有心才有分别，没心怎么分别呢？所以你觉得你在佛法当中，在佛法里面出家，了解吗？为什么出家？舍利佛不就是佛法出家的修行人吗？所以说你有所分别就叫做不如法，然后呢你没有分别
才是如法。然后他就是说，那些菩萨能够那些花不着于身，然后就是因为断一切分别想故。所谓不着身者，我在理解，他不是说真的不着，只是不执着他，了解吗？这里要讲个故事是可以了，因为要怎么说呢？哦，好，医院里面的护士、护理人员照顾病人，会觉得脏跟不脏吗？不会，为什么？这是他的工作，了解吗？但是就一般人来说，脏还是脏嘛，对不对？那你嫌脏就不要进厨房好了。那所以说是因为他断了分别的思想，了解吗？虽然说脏而不脏，就例如人，因为他讲这个主要是对于生死了，生死有畏惧的时候，那么就会有所谓的得其变的机会。非人是什么？邪魔外道。然后呢，弟子为生死的关系，所以说才会被外境趁机而入。那以离位者，就不会再有五欲为患的问题。所以根本的问题就是我们有烦恼心没有断，各位知道吗？那断了烦恼的结果的话，这个生死就不成为问题了，了解了？那我们今天大概就是简单说到这里。这个天女散花其实是一个举例，了解吗？举例来说明花不是烦恼。那关键在哪里啊？关键在于你的态度。那生死不是烦恼，关键在哪里？关键在于你的想法。这样的话来鼓励大家可以行菩萨道而不以为惧，就是我们要讲的道理。好的，那我们时间到了，我们准备下课。